失明，兵车行。作者：杜甫。诗体：乐府。车辚辚，马萧萧，行人弓箭各在腰。爷娘妻子走相送，尘埃不见咸阳桥。牵衣顿足拦道哭，哭声直上干云霄。道旁过者问行人，行人但云点行平。或从十五北防河，便至四十西营田。去十里正雨果头，归来头白还戍边。边庭流血成海水，五黄开边亦未已。君不闻汉家山东二百州，千村万落生旌旗。纵有剑妇把锄犁，何生陇亩无东西。况复秦兵耐苦战，被驱不亦犬与鸡。长者虽有问，亦夫感生恨。且如今年冬，未休关西卒。县官及所租，租税从何出？性之生男恶，反是生女好。生女犹得嫁比邻，生男埋没随百草。君不见，青海头，古来白骨无人收。新鬼烦冤旧鬼哭，天阴雨湿声啾啾。